站好，咱们开始啊。好，那个暂时坐的同志，你注意观察，一会儿轮到你，你比划的标准点啊。注意啊，一开始呢是涌动漏气，漏气时候啊，要想着起势呢是从两手自然下垂的最低位起势，然后这身体分为6个层次，尾椎为1，腰椎为2，胸椎为3，颈椎为4，玉枕为5，后脑为6。这一个层次一个层次的这么往上搂，啊，对着后边那一点往里搂气，把身体切割开，越慢越好。那个你手往后搂的时候呢，你身子可以往前这么涌动，像虫动似的啊，都给活动到，上肢带动下肢动，让全身都动起来了啊。好，下面我们开始一块儿做。好，两腿比肩呢略宽一点，腿微曲自然这样站立就行。好，开始，两手从自然下垂的最低位开始啊，起势。来，开始，1、2，慢点儿，3到胸椎，4到颈椎，往颈椎里搂气慢一点，往外出线慢点拉。好，5奔玉枕去搂气，身子跟着涌动，身子别直立，涌动往前挺。好，往后脑去搂气，手慢慢搂过来以后，好，踩气，脚跟抬起，手呈45度角伸出，大长手与宇宙相接。好，吸气，用劳宫往里吸，用劳宫穴往里吸气，体会手的感觉。好，有感觉以后，手并拢照头顶，来停住呼吸，体会头顶的感觉。啊，有感觉以后，手下行，往下灌气，脚跟下落，手下行，行至下颌处合十，继续下行到膻中穴，两掌分开，把气沉入丹田。好，交叉手。啊，我们一块儿再做一遍。不要一下子搂到上面来了，你得一个层次一个层次由下向上，由下向上，一节一节的向上，啊，好，开始啊，来，开始，1到尾椎，慢点往外搂啊，2到腰椎，3到颈椎，到胸椎，对，纠正的还挺快。再来到颈椎，这4了啊。好，5到玉枕，6到后脑，慢慢搂，把脑袋都撕开了，那种感觉裂开了，变成2半。好，踩气，脚跟抬起，两手伸出，用劳宫往里吸气，一直往里吸，主要体会手心的感觉。手发胀了，好，并过来，赵百会，屏住呼吸，好，手下行，往下灌气啊，行至下颌处合十，继续下行到膻中，手分开，把气沉入下丹田。好，交叉手，再来一遍。
来，一到尾椎，往里搂，慢慢的滑动。二到腰椎，把身体切开，切成两半。三到胸椎，四到颈椎，五到翼枕，六到后脑。慢点儿，好，踩气，脚跟抬起，手伸出，鼻吸鼻呼啊，吸气，用劳宫往里吸，往里踩啊，用劳宫往里踩气，吸气，想劳宫往里吸气，这就是踩气了。好，并拢照百会，开始往下灌气，踩回来气灌进去。好，呼气，手下行，脚跟下落，行至下颌处合十，继续下行到山中穴。好，手掌分开，把气沉入下丹田，交叉手，男左女右啊。好了，这部分同志请坐，另一部分起来。好，开始啊，开始。来，一、二到腰椎啊，慢一点。三到胸椎，四到颈椎，五到翼枕，六到后脑。踩气，脚跟提起，手伸起，用劳宫往里吸气，吸气。照百会，平路呼吸。平路呼吸，百会有感，就头顶有感觉以后，手下行，呼气，脚跟下落，手下行，行至下颌处，合十，继续下行至山中穴，手分开，把气沉入下丹田，交叉手。好，再来一遍。从两手下垂的最低位开始起势啊，开始，一奔尾椎穴，慢慢搂开；二奔腰椎；三奔胸椎；四颈椎；五翼枕，要有意念啊，往翼枕的把气搂过去，将气根开，切成两半，再搂出来。好，六奔后脑，把脑都把它切开了，搂进气，把它分成两半。好，踩气，脚跟提起，用劳宫吸气，吸气。啊，手有感觉以后，手发胀以后，啊，手并过来，平住呼吸，照百会。手并拢啊，并拢照百会。啊，呼气，手下行，脚跟下落。手行至下颌处合十，
继续下行到山中穴，分开将气沉入下丹田，交叉手，再做一遍，开始1到尾椎，慢点啊，2到腰椎，3到胸椎，4到颈椎，5到翼枕，6到后脑，采气，舌根吸气，用劳宫往里吸气，吸气。所有感觉以后并过来，照头顶，手并拢啊，停住呼吸。头顶有感觉以后，呼气，脚跟下落，手下行，行至下颌处合十。继续下行到山中穴，手分开，将气沉入下丹田，交叉手。好，大家请坐。